第2季第28集。泰勒见到张北海的时候问道：“大校，以我的身份来考察贵军的政治思想工作，您是不是觉得有些唐突？”“不是的，泰勒先生，这是有先例的。拉姆斯菲尔德曾访问过军委党校，当时我就在那里学习。”张北海没有泰勒见到的其他中国军官的那种好奇、谨慎和疏远，显得很真诚，这使谈话轻松起来。您的英语这么好，您是来自海军吧？”“是的，美国太空军中来自海军的比例比我们还高。”“这个古老的军种不会想到，他们的战舰要航行在太空。”坦率地说，当常韦斯将军向我介绍您是贵军最出色的政工干部时，我以为您来自陆军，因为陆军才是你们的灵魂。”张北海显然不同意泰勒的观点，但只是宽容地一笑置之。对于一支军队的不同军种，灵魂应该是相通的。即使是各国新生的太空军，在军事文化上也都打上了各自军队的烙印。我对贵军的政治思想工作很感兴趣，希望进行一些深入的考察。没有问题，上级指示，在我的工作范围内对您无所保留。谢谢。我此行的目的是想得到一个答案，我想先就此请教您。不客气，您说吧。大校，您认为我们有可能恢复具有过去精神的军队吗？您指的过去是什么？时间上的范围很大，可能从古希腊直到2战。关键是在我所说的精神上有共同点，责任和荣誉高于一切，在需要的时候毫不犹豫地牺牲生命。你想必注意到，在2战后，不论是在民主国家还是专制国家，这种精神都在军队中消失了。军队来自社会，这需要整个社会都恢复您所说的那种过去的精神。这点我们的看法相同。但泰勒先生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为什么？我们有400多年时间，在过去，人类社会正是用了这么长时间，从集体英雄主义时代演化到个人主义时代。我们为什么不能用同样长的时间再变回去？听到这句话，张北海思考了一会儿，然后说道：“这是个很深刻的问题，但我认为，已经成年的人类社会不可能退回到童年。现在看来，在形成现代社会的过去的400年中，没有对这样的危机和灾难进行过任何思想和文化上的准备。”那您对胜利的信心从何而来？据我所知，您是一个坚定的胜利主义者。可是，像这样充斥着失败主义的太空舰队，如何面对强大的敌人呢？您不是说过还有400多年吗？如果我们不能向后走，就坚定地向前走。张北海的回答很模糊，但进一步谈下去，泰勒也没有从他那里得到更多的东西，只是感觉这个人的思想很深，一眼看不透。从太空军总部出来的时候，泰勒路过一个哨兵的身边，和那个士兵的目光相对时，对方有些羞涩地对他微笑致意。这在其他国家的军队是看不到的，那些哨兵都会目不转睛地平视着前方。看着那个年轻的面孔，泰勒再次在心中默念那句话：“妈妈，我将变成萤火虫。”这天傍晚，下起了雨。这是罗辑到这里之后第一次下雨。客厅里很阴冷，
罗辑坐在没有火的壁炉前，听着外边的一片雨声，感觉这栋房子仿佛坐落在阴暗海洋中的一座孤岛上。他让自己笼罩在无边的孤独中。史强走了之后，他一直在不安的等待中度过，感觉这种孤独和等待本身就是一种幸福。就在这时，他听到汽车停在门廊的声音，隐约还听到了几声话语，其中有一个轻柔稚嫩的女声传了过来。这声音让罗辑像触电一般颤抖了一下。2年前，在白天和黑夜的梦中，他都听到过这声音，很飘渺，像蓝天上飘过的一缕洁白的轻纱。这阴郁的黄昏中，仿佛出现了一道转瞬即逝的阳光。接着，响起了轻轻的敲门声。罗辑僵坐在那里，好半天才说了一声请进。门开了，一个纤细的身影随着雨的气息飘了进来。客厅里只开着一盏落地灯，上面有一个旧式的大灯罩，使得灯光只能照到壁炉前的一圈。客厅的其余部分光线很暗，罗辑看不清他的面容，只看到他穿着白色的裤子和深色的外套，一圈洁白的领子与外套的深色形成鲜明对比，这又使他想起了百合花。罗老师好。你好。罗辑说着站起了身。外面很冷吗？啊，在车里不冷的，但这里还真是有点冷。啊，罗老师，我叫庄严。庄严你好，我们点上壁炉吧。罗辑于是蹲下，把那整齐躲着的果木放进壁炉中，同时问道：以前见过壁炉吗？啊，你过来坐吧。女孩走过来，坐在沙发上，仍然处于暗影中。壁炉我只在电影上见过。罗辑划着火柴，点着柴堆下的引火物。当火焰像一个活物一般伸展开来时，女孩子在金色的柔光中渐渐显影。罗辑的2根手指死死地捏着已经烧到头的火柴不放。他需要这种疼痛来提醒自己，这不是在梦中。他感觉自己点燃了一个太阳，照亮了已经变为现实的梦中的世界。外面那个太阳，那就永远隐藏在阴雨和夜色中吧。这个世界，只要有火光和他，就足够了。大师，你真是个魔鬼！你在哪儿找到的呢？你他妈的怎么可能找到他？罗辑收回目光，看着火焰，不知不觉泪水已经盈满了双眼。一开始他怕女孩子看到，但是很快想到这没必要掩饰，因为女孩子也许会以为是烟雾使他流的泪。于是他抬手擦了一下。女孩看着火光，微笑着说：真暖和，真好。这句话和女孩的微笑又让罗辑的心颤动了一下。他抬头又打量了一下暗影中的客厅。怎么是这样的？这里与你想象的不一样。不一样。这里不够庄严是吗？我是颜色的颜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你是不是觉得这里应该是这样的？有许多地图和大屏幕，有一群戎装的将军，我拿着根长棍指指点点。我还真是这么想的。不好意思，罗老师。女孩的微笑变成了开心的笑容，
像一朵玫瑰绽放开来。罗辑站起身：“你一路上很累吧？喝点茶吧，要不喝杯葡萄酒，能驱寒。”好的，谢谢。庄严接过酒杯，喝了一小口，看着庄严捧着酒杯的那天真的样子，罗辑心中最柔软的部分被触动了。让他喝酒，他就喝。他相信这个世界，对这个世界没有一点戒心。是的，整个世界到处都潜伏着对他的伤害，而只有这里没有。他需要这里的呵护，这是他的城堡。罗辑坐了下来，看着庄严，尽量从容地说道：“来之前，他们是怎么对你说的？”“当然是让我来工作啦。”庄严再次露出了那种让罗辑心碎的天真。“罗老师，我的工作是什么呢？”“你学的什么？”“国画，在中央美术学院。”“哦，毕业了吗？”“刚毕业。边考研边找工作。”罗辑想了半天，实在想不出庄严在这里能干什么。工作的事儿我们明天再谈吧。你可能累了，先好好休息一下吧。喜欢这儿吗？”“我不知道。从机场来时雾很大，后来天又黑了，什么都看不见。罗老师，这是哪儿呢？”“我也不知道。”庄严点了点头，自己暗笑了一下，显然不相信罗辑的话。“我真的不知道这是哪儿，看地貌像北欧，我可以马上打电话问。”罗辑说着伸手去拿沙发旁的电话。“哦，不，罗老师，不知道也挺好的。”“为什么？”“一知道在哪儿，世界好像就变小了。”“天哪，他竟然和我的想法一模一样。”庄严突然有了惊喜的发现，很孩子气地说：“罗老师，那葡萄酒在火光中真好看。”浸透了火光的葡萄酒，呈现出一种只属于梦境的晶莹的深红。罗辑紧张地问：“你觉得它像什么？”“我想起了眼睛。”“晚霞的眼睛是吗？”“晚霞的眼睛。”“罗老师，你说的真好。”“朝霞和晚霞，你也是喜欢后者吗？”“是呀，您怎么知道？我最喜欢花晚霞了。”庄严的双眼在火光中十分清澈，仿佛在说：“这有什么不对吗？”